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美呀。上期呢，就是我试飞这个飞行器的时候，不是遇大雨了吗？所以我感觉拍的还不是那么好看。其实它这个拍摄出来的话，真的是非常漂亮的。所以今天呢，天气非常的好，我准备在我们这里一个九龙洞景区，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，反正就是一个比较出名的景区九龙洞，我就拍它附近的这个江啊山啊拍一下。然后刚好你们看，就我自拍那个山都这么高清，所以呢，刚好我就用这个来拍一下，看一下效果好不好看。然后很多人呢都在问说，万一没电了会不会坠机啊，然后会不会说飞着飞着飞不见了呀。待会儿呢我们就在实操的过程中慢慢的给大家解。现在呢我们就开始飞行这个无人机吧。现在呢我无人机已经放在那里了，看到了吗？待会儿我就让它慢慢慢慢起飞，然后照到我现在镜头是对着我的。起飞起飞，返航点已刷新，请留意返航位置。这里拍到我了，看到没有，这手机支架拍到我了，有点反光。我感觉我们找个好地方操控一下，看一下这个效果。这个现在这个无人机的距离呢是高度是54米，横向的就是15米。接下来呢就跟我一起看看这附近的风景吧。我们这里的风景真的是太美了，我觉得有了这个航拍器之后真的是一种享受，知道吗？我感觉真的好美，我觉得待会儿点击的时候又是一种视觉上的享受。现在我让它围绕着慢慢慢慢飞开，这个真的特别漂亮。这个地方实际上来看还要漂亮一点。然后这些湖啊湖面的话其实都是可以下去玩的，很多人钓鱼，非常多人就划船。真的看到这个画面，我真的是为我们的家乡所动。我现在只想对镜头面前的你们说一句，我在贵州等你，欢迎你来我们家乡玩。真的以后你们来了肯定带你们来这个地方玩，多高或者多远，它会有限高嘛？一般就你舱底不限高的地方，你也可以使劲飞，它会给你估算。你那个如果说没电了，它会叫你返航，然后你就点那个确定返航就可以，就是你在哪里起飞，它就可以返回到哪个地方去。所以待会儿刚才我是在这里起飞的，我觉得待会儿可能我还要自己手动操作一下飞到那边去。然后呢，至于你们说的会不会没电坠机什么的，我觉得不会的，因为人家发明了这么个东西，不可能说高空抛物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呢可以放心。但是呢你们去买那种几百块钱的那个我就不确定了。如果大家也想买的话呢，我建议你们就是刚入手就买一个便宜点就可以了，就像我这个款式就可以了，不用说买个8000多10000多的，我们呢就买一个练练手就好了。今天呢我就是玩也玩了，然后呢视频呢也拍了，然后这个无人机呢也给你们测试了。如果你们还有什么不懂的问题或者有什么担心的问题，都可以在评论区里面给我留言，我都会认真的回复每一条评论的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吧。是不是风景特别好看，我拍的是不是特别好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记得点点关注哦。